灵刚强，心志刚，心温柔，话语柔，正从神，服从人。对，分解动作哈，我们是小神人，踏步，操练过神生活，双手手心向内，五指张开，然后前后交错，表示一次又一次的练习。好，神属性，双手向上举高，借人性，双手交叉放胸前，显出来，你的左手手心向外，然后推出去。好，灵刚强，双手握拳，手臂是呈弯曲哦，呈直角的。好，右肩往前，然后左肩也往前。好，心志刚，右拳在左手心上敲2下。心温柔，右手的指尖向下，很温柔的在手心上转动。好，话语柔，右食指从口中出去。顺从神，你的左右手呢，2、3指在两旁从上往下刷。服从人，右手的掌心顺着心往下拉，表示心服口服。荣耀神，拍手握拳放开。